好，我是老李。老秦有没有看出来，我呢最近苍老了？看不出来，没看出来啊？本来就老，能看出来。哎呀，孩子放假了哈，说实在的，真是忙里忙外呀，就是一把好手，可以这么说，就是把家里打理的哈也是井井有条的，知道吧？你看看咱家里干干净净的，虽然说人外有人，钱外有钱哈。如果说我比那些人家会收纳的、会打扫卫生的，我呢就不值得一提了。但是我比人家那些不会收纳的、不会打扫卫生的还算可以哈，是不是？啊，别比，比啥比？对，人外有人，钱外有钱，比自己好的也有，比自己差的也有。所以说，有的朋友哈，非要问孩子考了多少分，我觉得真的没有必要说哈。是不是你说？说啥呀？比他考的好的也有，比他考的差的也有，是不是？对，只要是还是那句话，付出了，努力了，啊，而且发挥出自己正常水平了，这就很好了，这就哈。和朋友们说个正事哈，我婆婆家那个房子哈，就是弄得差不多了。前一段时间我回去不是哈，我也拍视频让朋友们看了，那个小院子也撑起来了，里面哈就是收拾的都差不多了，就缺一些家电啥的了。对，家具他都买了。家具买了一些那个比较那种便宜的那种，就花了个千了八百的，沙发也就是个几百块钱。说实在的，你让他花那么贵买，他也舍不得买。这是其一，其二是哈，在老家，特别是那种平房，没必要买那么高档的、那么贵的哈，是不是？人家粉丝朋友们都说了，咱盖那个房子有点土，好像是60、70年代的。你看看人家你姥姥盖那个房子，朋友们都看了哈。我不是那个去老秦他姥姥家嘛，然后呢拍那个视频了，拍他那姥姥家那个小院了，是不是很好？人家是现在的装修风格，那个房子呀就跟楼房差不多设计的。我就没看中那种，我就喜欢这种原始的。我呢去老秦家哈，就去我婆婆家，把那个房子拍出来之后啊，50%、60%朋友都说，哎呀，怎么盖个那样的房子呀？太老气了。可能朋友们不知道，我们山东哈这个地区这个平房都是这样的。那是多少年代的事了？包括你忘了你妈租那个小院了？人家现在盖的话哈，现在是重新盖的话，不是这种风格了，是你姥姥那种风格，你知道吧？我姥姥这种风格，好几个村找不到一处。行了，行，不实用。这个事儿我就不和朋友们说了哈，一个人一个眼光。说实在的，我也没相中，但是公婆喜欢，老秦喜欢，你没办法，是不是？咱也做不了主，人家爱盖成啥样就盖成啥样，是人家的自由，对不对？还有一个事儿，现在天气越来越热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沙发我婆婆买了，还有那个什么那个衣柜，不是衣柜，小橱，就是放些杂七六八的那些小橱，花了几百块钱也买了。家里呢，我感觉哈还缺那个空调，为啥呢？因为空调啊比较贵。老年人吧哈，就是能将就就将就，能忍就忍。他们总觉得哈家里有个风扇吹一吹就行了哈，没必要买空调啊。你买空调他不是心疼啊，是不是？我们也不和他们说哈，我们要给他买空调，就直接买回家就行了，是不是？对，省着我们给他买空调，他又打电话就说，哎，你别给买呀哈，心疼钱，心疼我们的钱，是不是？今天下午呢，我和老秦去那个大型的那种卖家电的那地方去看一看哈，就是我们这就算是比较大型的了哈。对，这就是大型的，不是算是。去看一看空调，给我婆婆准备买2个吧哈。空调应该算是论台，是不是？买2台吧，放在那个客厅里1台，然后呢放卧室里1台。客厅里的话，你如果就是在那吃饭，有客人去玩，你必须要开空调啊，不然的话你开风扇太热了，是不是？然后呢，卧室再买一个，热就是睡觉的时候热可以开空调哈。冬天冷的话也可以开。我婆婆那个房子哈，你如果不买空调的话不行啊，真的太热了。她那个没有盖那个房子叫大什么？就是屋檐那种大屋就是没抻出一块那个大屋檐，所以说哈温度偏高。现在去看一看那个空调，合适的话今天就定了，直接就是买好了之后付了钱，直接人家就给送去了哈。对。送是管送的，然后安装是管安装的。现在就这样，我们这就是哈。对，它是两套班子。对，好了，话不多说了，买2台空调。好了，现在出发。
这是老辛买的厨房用纸哈，我们家用这个厨房用纸很厉害啊，老辛。那是一年买好几瓶。我有时候用它擦抽油烟机，有时候用它刷碗，这些也就是用1个月呀。这一大包多少钱，老辛？啊？这是30块钱的。30块钱的呀8包。哎呀，幸亏我平时用那个不用的那个衣服当抹布哈。对呀。不然的话，把把用这些那个厨房用纸还真用不起啊，真的。我妈不是给我烧了好多就是不穿的衣服嘛，我都用它当那个抹布。收起来啊！哎呀，30块钱真是不便宜，真是。我看着哈，也就是15块钱我能接受，太贵了接受不了。那你买的少，它不就15了？它毕竟是一次性的，擦完了之后直接扔了，就跟那个洗脸巾似的。你可以洗洗接着用。洗洗接着用。对。几楼老先？2、3、4都有。2、3、4都有。这个空调家电。啊，真大呀，这地方啊，这地方真大呀。叫响了。接着上。啊，接着上啊。家电在上面。哎呀，这洗衣机太高档了呀！比起我们家里那个洗衣机没法比呀。你看看人家现在这个洗衣机，真是开眼界了，真是洋气啊，高端呀，大气啊。我们平时很少来，让老辛找不到地方。现在去看看空调哈，找了一半天没发现空调啊，全是那个冰柜，然后冰箱，还有洗衣机，你看全是洗衣机。问了问啊，4楼啊在，咱是从1楼看到了3楼，现在再去4楼，现在。哎，这都是空调啊，这都是。我们家那个空调也都过时了，你看看现在这个大的，你看，哎呀，8899、8899、7999，都很贵呀，都。啊？这就这挂机，2799我这团购2000。也是空调这个，啊？这也是空调啊？这是不是空调？这是呀。是啊。啊，这个怎么这么高级？这不更贵？这个。啊，这个也洋气，这个。哎呀，个十百千万，13999那是。看老辛很高级哈。这个才语音控制。语音控制。哎呀，第一次见这么洋气的这个空调。这个是4700块钱，这个还稍微便宜点啊，都很贵，反正是家电呀，真不便宜，真的。这是啥东西？这不像洗衣机，这也是空调，这也是。哎，我的妈，这怎么这么大的空调？这。我的妈呀！你不看价格不知道，你看了价格吓一跳。你看看，样子是绝对的高大上哈，洋气好看。放了那个房间里，就是那我婆婆那个房子里，绝对的哈漂亮。就是价位好价位，不是比较贵。再使劲看一看，真是不便宜这些家电。因为我好几年一般不出来买这些贵的家电了哈。我们家也好长时间没有换家电了。所以说一进来一看呀，那个价位好像有点接受不了。你看看多洋气，多高大上，是不是？特别是这个锅，老辛你看看，这是烤箱，是不是？烤箱比空调还贵呀，6999。哎呀，这些锅呀，真漂亮。那个得4000，也得4400。那个也是4400，几个？对，不占优势，那个是个3级能小的。这个是三级的，对
就在一块石膏房，就是这个记得就现在这个7月6号。这个哈，就是买了一个这个，准备付钱了，准备哈，这个，朋友们看怎么样？还有这个，这个是3批的，这个是。跟着付钱，现在去。反正我这都是1G，F1哈，型号都对，这些型号。这准备做啥饭？这准备大葱炒鸡蛋。这烧上水了。清水煮面条啊，清水煮面条，清水煮面条。对。那孩子不喜欢炒鸡蛋，你清水煮面条怎么吃？加点盐。老秦，你煮的是啥面条啊？怎么着啊？跟那个浆糊似的。它这个面条，我告诉你啊，里边全是玉米面，它怕粘在一起，可能是。玉米面。对。怎么这个汤这么干呀？就感觉像那个浆糊。对对对。你没放点菜啥的呀？应该放水里一洗。不是，你没放菜。没放。清水煮。清水。盐也没有放。哎，放盐了。哎呀，怎么吃啊？你说咱冰箱里有菜，你是为啥你不放点菜呢？你吃不吃？啊，你就炒着这么点菜，然后呢拌着吃啊？啊？不用拌。孩子根本不喜欢吃这个鸡蛋，你说怎么让他拌？鸡蛋也没了。鸡蛋也没有了。哎呀，我的妈！剩2个了。老秦啊，咱这个月呀，要开支要过万呀，买了空调了。然后呢，再加上咱的生活开支啊，哎呀，我的妈呀，真不少，真是。别算了。这个是有的吃有的喝啊，饿不着就行。真的别算呀，闷头干就行了。鸡蛋一个也没有了。一个没有了，剩最后2让我弄了。我不信，我去看一看。快去看，拿出牌子看。我看老秦哈，就光放黄瓜。我的妈呀，我们家吃鸡蛋真是厉害，都让我们吃了。丽丽，你不能拌海带，你得拌这个菜啊，拌菜吃。不要。那好吃这个黄瓜。我说你那个煮面条的时候，你放点菜。好，孩子不喜欢吃鸡蛋，你就是不请啊。没有菜。冰箱里有西红柿，啥都有。吃完饭了啊，朋友们，就是今天不是买了2台空调嘛，然后人家师傅给送到我婆婆家，再有专业的安装师傅去安装。他说就是因为路程比较远哈，对，少不了个3车5车的给去那个送货，然后呢再过个3车5车的给安装哈。反正是10天之内能安装上。这是那个票哈，就是交钱的票，总共是2张，因为买了2台空调，就2张这个交钱的这个票哈。他翻了2次。哎，这是那个保修卡是不是？对。买了1台那个，那叫。挂机啊，挂机是原价是2770块钱，是不是？对。然后呢，打完折之后是2050。对。还有一个是那个坐着的，那叫坐着。柜机。哎呀妈呀！关键时刻我们家老秦还挺懂的啊。那叫柜机。对，它跟个柜子似的吗？就是那个站着的，朋友们知道吧？很高很高的，放在客厅里用的。那个是3批的哈，大3批放在咱家那个屋里应该合适哈。肯定合适呀。刚开始老秦说要买个2批的，我觉得2批的不够，万一不够呢？2批的省1000块钱。这个家电哈，你买了不是用个1年2年的，最起码要用个10年8年的，是不是？对。看长远，所以说哈，还是买了那个3批的，3批的贵呀，2批的肯定便宜，对不对？便宜1000块钱嘛，不是告诉你。那个柜机，那叫柜机哈，是4500块钱，就是原价是7000多呀，啊，打折打的不少啊。打折它有活动。不是，它上面那个标价哈和那个最后付那个钱哈相差太大了。你不能看标价哎。是不是？对。所以说不能看标价。总共花了是4500块钱加2050是6550。6550块钱。对。买了2台空调，怎么说呢？价格呢
不是很贵，也有很贵的呀，就是那个挂机哈。啊，那你看那个洋气，人家那个，那个洋气的哈，就是新款的，都1W多哈，咱买的也是新款的，也是新款的。对，它就是这东西分高端的哈、中端的、低端的，咱买的是一般化的。对，我们买的都是那个一般的，因为价格在这儿，是不是？对，价位不一样，有好的，有贵的，有稍微便宜点的。我感觉就是，放在这个农村这个房子里用哈，够了。放咱家这个房子里都够了，咱那个空调都比不上这个。我们家那个空调就是那个以前那个就是客厅那个大空调，那个高的，当时买的时候是5000多块钱的啊，也不便宜。你看那像啥呀？你看跟这个比起来，没法比了就。是啊，16、7年前和16、7年后，它绝对不一样，是不是？你把咱家这个拆下来，给它换换。不行不行，那不合适，是不是朋友们？哎，今天算是办了个大事儿，等着回去哈，就是去婆婆家。我们回去毕竟次数很少，就是还是公婆住在那儿时间长，是不是？对。回去的话，领着孩子也不怕热了，也不怕冷了，这一点是放心了。特别是哈，家里有孩子哈，就是出门啊，夏天就怕孩子就是受热，冬天的时候怕孩子冻着感冒了，是不是？我这个人也不行，这个体质也不行，也是怕热。等着就是过些日子哈，去婆婆家住些日子，陪陪公婆，让孩子也陪陪爷爷奶奶哈。你总结一下，我是没话说了，就是2个字儿，有点激动，就是。你这个作为一个儿媳妇来说啊，能办这种事啊，不错了。我的妈！你爸你妈都没换上个空调。我妈去年搬的房子哈，家里还没有买空调，是3个卧室哈，1个卧室也没有买空调，然后呢客厅也没有买哈。对。我妈说她那个房子是南北通透啊，不用买空调，不热呀。说实在的，最热的时候还是离不开空调啊。哎，还没到那最热的时候啊，让他试试吧，热的话再说。热的话，你作为女婿给他买1台吧。热的话有你们姊妹俩哈。这话说的这么不爱情，谁的父母不是父母啊？都把我们拉扯大，都不容易，是不是？对呀，你们姊妹俩一人给买1个不得了？老秦说话，这个人啊，就是不爱情哈。朋友们，今天完成了一个大事哈，这公婆呀在老家哈，他也不热了，也不冷了哈。作为子女啊，我们也放心了，是不是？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吧哈，就这么事儿。还有就是咱买那个那叫啥？就是这个卧室这个叫啥？挂机啊，挂机哈，是1批半的，放在那个卧室里绝对够用哈。啊，放心，绝对够用。是我们都考虑了，看看自己这个房子的那个大小，然后呢买这个空调的大小哈。对，拜拜。